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现在来讲一下减少咳嗽的成人疫苗，百日咳疫苗哦，就是括号就是减量的3合1疫苗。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开箱。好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种那个疫苗，其实它不是新的疫苗，它已经就是打过很多次了哈拿出来再帮大家再复习一次。好，那这个的话就是3合1的那个补追加疫苗，然后它是适合就是孕妇施打。好，那会建议说每一胎孕妇的话都建议施打一剂，给宝宝更多的抗体，这样会比较好。好，那我们本月说也有在施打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打开来。首先，我们要打开外壳包装的时候，我们先看一下它的有效期限，看疫苗的保存期限，对，2021年的2月底 ，OK。然后它现在多了一个可以自己扫描的那个 QR code 哦，还蛮贴心的。来，我们把它打开，打开来要记得轻轻的哦，要小心哦，因为它里面是一个小小的，这个是玻璃，摔了就会破掉了。好，然后这边的话也是会有一个流水批号，它的那个身份证号码，还有它的那个制造日期的有效期限，对，这边都有写。好，那它的一个剂量的话就是0.5 cc， 这边有写，对，0.5 cc。好，来，要放的时候要小心哦，它里面有附一张访单哦，访单的话有空的话就可以拿起来看一下哦。哈 ，OK， 先把它装进去。那因为它一次施打的剂量是0.5 cc， 所以说我们必须要准备另外一个空针，哈，还有那个就是一个针头，24号的针头，对。然后采肌肉注射哦，它是采肌肉注射的。那如果说有需要施打的民众的话，欢迎来我们诊所施打哦。百日咳疫苗目前在台湾社会中仍然不可忽视，因为其实不少长期咳嗽咳不好，隐藏不少百日咳。好，那为什么我们在门诊中很少听到医师这样讲呢？因为这种百日咳不太容易检查得出来，好，这要送疾管局检查。但是呢，其实我们偶尔在报章杂志、在医学会里面常常有讲到这种百日咳疫苗。那你如果说你去医师的时候，他常常会叫你用日苏，日苏是对付什么？百日咳是个很重要的。另外一个就是像梅浆菌啊，或披菌啊这些，尤其是就是说梅浆菌咳不好跟百日咳这些都是重点。那我们哪些人需要打这种减量的3合1疫苗呢？哪些人需要打这种减量的3合1疫苗呢？孕妇28到36周，还有，因为这样打一打的话，你出生的小孩子比较不会有得到百日咳。那家中有新生儿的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嬷，可以在小孩子出生后来打，因为在出生后，我们不是马上可以打疫苗的，所以小孩子会得一两个月的小朋友有可能会得百日咳，那青少年13到16岁的时候，因为已经那个他们的抗体效价已经减低了，所以青少年咳不好也是有可能这个原因。那另外就是我们19到64岁，我们本来就应该每10年打一次 TD 大 T 小 T 的破伤风疫苗，每10年打一次。那我们其中可以一次呢用减量的3合1来代替。简单讲，我们这个疫苗是个好疫苗，可以减少咳嗽，对这些人都有帮忙的。这个图可以看一下，谢谢大家。